心无止境，文达天下。您现在收听到的是美国中文电台新闻快车道。听众朋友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4月17号星期一，我是主持人肖芳，欢迎收听正在直播的新闻快车道节目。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有：旧金山外日落区摩天大楼计划遭反对，马斯克成立 AI 人工智能公司，财政部颁布清洁能源车辆税务抵免资格清单，司法部指控中国政府在美实施非法监控和骚扰活动，中国驳斥 G7 外长涉台海言论，强调台湾问题不容干涉，中国顶级篮球联赛 CBA 出现打假球，篮协判决出台，七国集团外长就中国议题进行讨论，日本警方将涉嫌向岸田文雄投掷爆炸装置的疑犯移送检察部门。下面请听今天节目的详细内容。首先来关注湾区新闻。本台记者陈永清4月17号旧金山报道。据 ABC 七号台新闻消息，我们正在了解更多关于旧金山外日落社区一座50层摩天大楼的计划。该提案要求712套新公寓、15000平方英尺的零售空间、113套可负担住房、自行车停车场和一个地下停车场。如果获得批准，它将取代现有的花园中心和停车场。巨大建筑将高耸于该区的斯洛特大道上。而这一计划可能受到社区的反对。与此同时，旧金山规划部门主任今天发布声明表示，拟议的项目完全不符合当地规则和州密度奖励法。本台记者陈永清4月17号旧金山综合报道。南旧金山联合学区最早可能在2023年4月底开始向投资者出售一般义务债券。该地区将在未来几年内以三个不同的系列向投资者出售债券。在2022年11月的中期选举中，提案 T 允许南旧金山联合学区发行价值高达 4.36 亿美元的一般义务债券，为整个地区的学校和建筑的维修和翻新提供资金，升级安全和安保系统，并为地区员工建造可负担住房。本台记者张苗4月16号南湾综合报道。据圣荷西水星报报道，根据提交给内华达州务卿的一份商业文件， SpaceX、 特斯拉和 Twitter 的首席执行官马斯克在内华达州成立了一家人工智能公司，这家名为 AXI Crop 于3月9号在该州注册成立，马斯克列为董事，其得力助手博查尔担任秘书。马斯克一直在招聘工程师，并与特斯拉和 SpaceX 的投资者洽谈，以推出一家可以与 OpenAI 竞争的人工智能初创公司。继续来关注美国新闻。周一，财政部颁布了最新版清洁能源车辆税务抵免资格清单。根据规定，消费者购买符合资格的清洁能源车辆可获得最多7500元的税务抵免。目前有16款全动力驱动车型以及6款插电式混合动力车型符合全额或半额抵免优惠。而旧版清单中的9款车型，主要是外国制造商的车型，则暂时被排除在外。美国司法部周一宣布逮捕起诉了一系列与在纽约运营秘密警察局有关的被告，
指控中国公安部门的34名警官以及两名纽约居民参与了针对纽约市和美国其他地区华人社区的监控和骚扰活动，包括在纽约市开设和运营秘密警察局，跨行执行跨国镇压计划，利用社交媒体追踪和骚扰在美国的中国意见人士。司法部的助理部长奥尔森说，中国的做法远远超出可接受的国家行为范围，强调美方将坚决捍卫生活在美国的所有人的自由。中国外交部曾经表示，所谓的警察站实际上是涉侨事务海外服务站，又强调中国公安机关严格遵守国际法，充分尊重他国的司法主权。马斯克的 SpaceX 星舰火箭原计划周一进行其首次太空轨道发射，但是在离预定发射时间还剩不到15分钟时， SpaceX 宣布将发射推迟至少48个小时。关于推迟的原因， CNBC 报道称，由于超重型助推器的增压系统出现问题。星舰旨在运送货物和人员到地球以外的地方，对美国太空总署将太空人送回月球的计划至关重要。两年前 SpaceX 赢得了 NASA 近30亿元的合同，使用星舰作为载人月球着陆器。苹果公司周一表示，其 Apple Card 储蓄账户现在可供用户使用，年收益率为 4.15%。 该公司表示，这一账户没有最低存款或余额要求，用户可通过 iPhone 上的钱包应用程序来设置其账户。 CNBC 称，苹果公司是通过高盛来推出这一储蓄账户的，用户可直接从钱包中的 Apple Card 来轻松设置和管理他们的储蓄账户。设置该账户后，用户未来赚取的所有每日现金都可自动存入该账户。根据联邦存款保险公司 FDIC 的数据，储蓄账户的全国平均年利率仅为 0.35%。 心无止境，文达天下。您现在收听到的是美国中文电台新闻快车道。欢迎继续收听新闻快车道，我是肖芳。下面了解中国新闻。中国国防部长李尚福目前正在俄罗斯访问，他在会见总统普京时强调中俄双边关系的战略重要性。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17号表示，中俄双方始终坚持不结盟、不对抗、不针对第三方的原则，发展相互尊重、和平共处、合作共赢的新型大国关系。中方愿同俄方一道全面落实两国元首达成的重要共识，推动两国新时代全面战略协作伙伴关系向前发展。对于乌克兰问题，汪文斌表示，中方立场一贯明确，始终坚定致力于劝和促谈，愿继续同国际社会一道为政治解决乌克兰危机发挥建设性作用。七国集团外长会议目前正在日本举行，聚焦俄乌冲突和印太地区局势。日本外相林方正表示，国际社会正处于历史转折点，坚决反对以武力单方面改变台海现状，坚决反对俄罗斯入侵乌克兰及威胁使用核武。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17号回应称，有关国家应当认识到，台湾问题是中国的内政，不容任何外部干涉，首先应当弄清台海紧张的根源在何处。他说，事实一再说明，岛内台独分子在外部势力的纵容和支持下，不择手段推行分裂活动，才是在破坏台海现状，才是造成台海局势紧张的根本原因。
就在中国结束最近的台湾海岛军事演习几天后，美国军舰米利厄斯号军舰16号驶过台湾海峡。美国海军17号称这是一次例行过境。美国海军第七舰队表示，阿利伯克级导弹驱逐舰米利厄斯号在根据国际法适用公海航行和飞越自由的水域进行例行的台湾海峡过境。中国军队东部战区司令部17号在社交媒体上表示，美国驱逐舰的整个行动均被解放军跟踪和监视。中国外交部17号表示，中国谴责美国因涉嫌参与芬太尼贸易而对中国公司和个人实施的制裁，并已向美国政府提出交涉。发言人汪文斌在例行记者会进行发布会上说，中国本着人道主义精神一直在尽力帮助美国，美国一再实施制裁的举动严重破坏了双边在禁毒方面的合作。美国政府14号对总部设在中国的两个实体和四名中国公民实施制裁，指控他们向墨西哥的贩毒集团提供前体化学品，用于生产供美国使用的非法芬太尼。浙江武义一个工业区的厂房，当地时间17号上午发生火警，至少11人遇难，公安机关已经控制事故的相关责任人。起火的建筑位于武义县凤凰山工业区的一幢三层工业厂房，其中三楼有人被困，救援部门出动数十架消防车及百名消防员开展灭火救援工作，目前已完成两轮搜救，发现多名遇难人员。了解到发生火灾的建筑是当地一间制造木门的厂房，事发时正值企业上班作业时间。浙江省政府组成事故调查组对事故原因进行调查。据了解，香港劳工联盟17号向香港警方撤回有关五一劳动节前夕的公众活动通知。劳联早前原计划在今年五一劳动节前夕举办游行和集会，有传媒报道劳联当时表示已通知警方，等候不反对通知书。消息说警方未及处理，但有关方面已经撤回相关通知，劳联撤销活动的原因未知。全国侨联副主席卢文端日前在报章撰文，认为港澳办主任夏宝龙日前在全民国家安全教育日开幕礼的致辞立场鲜明，反映出守住国家安全底线是中央对香港工作的首要要求。全国人大前常委、全国港澳研究会副会长谭耀宗认为，夏宝龙发言中提到游行并非唯一表达利益要求方式，并非不让市民参与游行，只是温馨提示提防不要让别有用心的人借此形式做其他政治目的的挑动。新思维立法会议员狄志远说，在香港国安法下不担心游行被起解，若有严重破坏警方会执法。尽管有迹象表明日前中国和梵蒂冈关系紧张，但香港最高天主教神职人员17号抵达北京，这是香港主教近30年来的首次访问。由教皇任命的周守仁主教说，他希望促进大陆与更广泛的教会之间的交流与互动。周守仁主教的发言人说，这是教区之间的互访。中国篮球协会和中国顶级篮球联赛 CBA 17号认定，上海九世和江苏肯蒂亚在季后赛因消极比赛，双双被取消本季排名和参赛资格。
本赛季中国男子篮球职业联赛14号当晚季后赛12进8比赛中，上海男篮108-104战胜江苏男篮。江苏男篮在比赛最后时刻连续出现5次低级失误，引发球迷质疑。赛后许多中国主流媒体及中国网友都大声讨伐，质疑这场比赛涉嫌打假球，逼得中国篮协和 CBA 不得不介入调查，最终在17号出炉判罚，包括取消上海九世、江苏肯蒂亚在2022-2023赛季的排名和参赛资格，两队各罚500万元人民币，上海队总教练李春江的教练资格被终止5年，江苏队总教练李楠被终止教练资格3年。此外，江苏肯蒂亚总经理史林杰也遭禁赛5年，上海九世篮球俱乐部总经理蒋玉生则被禁赛3年。继续来关注国际新闻。七国集团外长17号在日本举行第二天的会议，同意加强合作，以防范俄罗斯逃避经济制裁及从其他国家获取武器，特别提及伊朗。七国外长承诺加强全面协作，严厉应对俄罗斯。另外，七国外长不满俄罗斯总统普京声称会将战术核武调动到白俄罗斯。七国集团外长会议上，台海局势也成为重点之一。主持会议的日本外相林方正表示，坚决反对单方面以武力改变现状。在北京，中国外交部说，台独分子推动分裂活动才是破坏台海现状。七国集团外长17号在日本就中国议题进行讨论。德国外交部长贝尔伯克在会后表示，欧洲不应仅止于捍卫自身和平，应该用更宽广的世界观来采取行动。贝尔伯克做上述评论前，法国总统马克龙日前刚刚引发争议。马克龙最近访问中国后说，欧洲应该避开不属于我们的危机。贝尔伯克在当地一场记者会上说，欧洲人不应缩回我们的壳里，不能因为欧洲和平现正遭受攻击，就限制自己只捍卫欧洲和平。日本警方17号将涉嫌向首相岸田文雄投掷爆炸装置的疑犯移送检察部门。案发在上星期六，岸田文雄在和歌山市的一个渔港准备为自民党候选人发表助选演说时，24岁男子木村龙二涉嫌向岸田文雄的方向投掷管状物体，现场传出爆炸声和冒烟，岸田没有受伤，木村当场被捕并一直保持缄默。警方说，有关装置可能是金属制成的管状炸弹。搜查木村的住所期间，也搜出了怀疑火药、金属管和一批工具，怀疑木村自制炸弹。警方正在调查他的手提电脑和手机，了解如何获得制造炸弹的材料和制造过程。俄罗斯反对派领袖莫尔扎17号被控叛国和诽谤俄罗斯军队等罪名，在莫斯科一个法院闭门判处25年监禁。莫尔扎因为发表包括反对莫斯科出兵乌克兰等的言论，一年前被捕，之后一直被扣押。他否认控罪，说这是政治检控。他听到宣判后高叫俄罗斯将获得自由。莫尔扎拥有英国国籍，英国政府召见俄罗斯大使谴责检控出于政治动机。英国外相克莱弗利当天发表声明，承诺继续敦促俄罗斯遵守国际义务，包括让莫尔扎享有适当医疗保健的权利。
英国已经对主审法官进行制裁，理由是他涉嫌侵犯人权，并表示将考虑采取进一步措施。41岁的莫尔扎是俄罗斯前副总理涅姆佐夫的助手，涅姆佐夫2015年遇刺身亡，莫尔扎也在2015年和2017年逃过被下毒的袭击。多年来，他一直公开反对俄罗斯总统普京，并游说西方制裁俄罗斯。俄罗斯的一家消费电子产品零售连锁店 MVideo Eldavo 17号表示，2023年第一季度，中国智能手机已占俄罗斯 70% 以上的市场份额，高于去年的 50% 左右。在三星和苹果因乌克兰冲突而双双减少在俄罗斯的销售后，中国智能手机激增。中国制造商小米和 Realme 真我现在占据俄罗斯手机市场前两名。俄罗斯越来越依赖中国，除了大幅提高人民币的使用，还增加了对中国的能源供应，并随着西方汽车制造商离开俄罗斯而开始销售更多中国品牌的汽车。韩国海军17号表示，当天在东海公海连同美国以及日本举行反导弹联合演习，是两个月内的第二次。韩军神盾驱逐舰素骨里尔号、美军伯克级导弹驱逐舰本福德号以及日本海上自卫队驱逐舰爱宕号参与演习，模拟朝鲜发射弹道导弹、熟练探测、追踪、共享信息等相关应对流程。另外，韩国及美国17号至22号也在韩国光州基地举行大规模联合空中演习，以提高联合作战及战时任务执行能力。韩美110多架飞机和1400多名官兵参演。缅甸国家管理委员会在当地新年的第一日发布特赦令，赦免超过3100名囚犯。17号发布的特赦令表示，为了庆祝缅历新年以及出于国与国之间友好关系和人道主义考虑，国家管理委员会主席根据刑法相关条例特赦在全国监狱服刑的3015名缅籍囚犯以及103名外籍囚犯，并将他们驱逐出境。自缅甸军方前年发动政变夺权以来，当局关押了数千名反对军方统治和亲民主活动人士。目前不清楚这次的特赦对象包括哪些人。今天节目最后时间来关注股市行情，标普500上涨13.68点，涨幅0.33%，报收4151.32点。道琼斯工业指数上涨100.71点，涨幅0.30%，报收33987.18点。纳斯达克综合指数上涨34.26点，涨幅0.28%，报收12157.72点。以上就是今天的新闻快车道节目，由肖芳编辑播报，感谢收听。